遇见一个得天独厚的钓鱼基地，是多少野钓爱好者梦寐以求的事情。而我在颠沛江湖2年之后，有幸得上天恩赐，竟于江边觅得一处天然溶洞。我倾尽毕生所学的搭建之术，精心雕琢着这一方天地里的每一寸角落。在这山水之间，与鱼斗智，尽享野钓的独特魅力。昨天去上游顶着雨钓了1天鱼回来吧，大哥们。今天缓了好半天才缓过来，这会儿都1点过了。然后我刚刚出去搞了2桶泥巴回来，我打算在溶洞还是给它搞一个土灶起来。第一就是温度现在越来越低了，咱们也可以取一下暖。第二呢，就是现在钓的鱼太多了，不知道咋搞，咱们把土灶搭起来，可以搞一点烤鱼，是吧？那现在咱们就开启我们的人间烟火工程。土灶的位置我就计划给它搭在这里了，大哥们，因为这里通风一点，到时候烧火的话估计也会更旺一点。我们就把泥巴给它搞出来。指引着胸中燃烧的梦想，青春的岁月，放浪的生涯，就任这世界。不对呀，大哥们，这玩意儿，我咋感觉它是沙呢？这不是黄泥巴呀！正好之前搭那个基地剩了大半袋水泥，现在也基本上用不上了，咱们就给它掺在这里吧。我没想到这个是沙石，我以为是黄泥巴，还是没经验，太年轻了，再搞一点进去。水给它搞里头。这个就等它烧一下吧，大哥们。我感觉这个灶明天应该就能用了。然后不是昨天去那个上游鱼情感觉还可以嘛，然后今天我打算自己去做个隔夜锅，大哥们，我感觉鱼情应该还要爆炸一点。咱们先把这个肉给它搞一下吧，搞成干粮，咱们带着一起去钓位。火锅店必点小吃，咱们炸个酥肉吧，正好带过去也挺方便的，冷的热的都能吃。哎呀，终于切完了。接下来就是给它加点盐巴，搞里头，花椒粉，搞里头，鸡精，搞里头，大蒜，搞里头。生姜搞里头，现在咱们就给它抓拌均匀。这个粉已经调好，咱们把葱花先给它搞里头，肉一起给它搞里头，搅拌均匀，咱们就下锅。这个口粮就已经搞好了，大哥们，这点肉估计能够支撑我扛个1天1夜了。现在咱们就废话不多说吧，天色已经不早了，收拾一下，咱们立马出发 ，Let's go。谁在滚滚红尘追斜阳，爱恨情仇终相忘。谁是过客潦草中收场。下次真不敢这样搞了，大哥们。好冷啊！昨天出来特意还穿了件羽绒服，到这个钓位的时候将近1点钟，
打了窝就开始下点小雨了，然后还好找了这么个石头可以挡了一下雨。钓位就还是选择我前面钓到鲤鱼的这个钓位。钓鱼人是不是都有这个通病啊？都喜欢钓之前钓到过鱼的地方。上钓位，大哥们，开始出太阳了。我其实早上这会儿都睡着了的，就是这个太阳刚刚把我搞醒了，不然的话我估计我还得睡，太累了呀。还好在这树林里面有点遮风挡雨的。杆子这些我都已经给它搞好了，咱们就直接挂钩开干吧。今天我们主攻鲫鱼哦，大哥们，因为这里的大板鲫真的让我流连忘返，所以今天杆子没有用太长，用了一只6米6的钟馗小斯达小中和。咱们挂钩的话就还是麦子，既能钓鲤鱼，又能钓大板鲫，都得综合一下。来抛下我们希望的第一杆，今天必须得板鲫连杆。当时我害怕极了，都要把我吓死了。当时的我害怕极了，真的太吓人了。哦，第一条，大哥们，这个漂怎么样？几目的这是，大哥们。衣服脱了，鞋子脱了。哎，我袜子，哎，他妈袜子也是。危险动作请勿模仿啊，大哥们。应该是还在上面的，单手都还是立着。那我大概知道多大都行。哇，草鱼！哇，草鱼，大哥们！我看见了草鱼，那草鱼估计得10多斤了吧？哇！哇！扛不住了呀！这鱼来你咋这么强？哇！哇！出来吧！大哥说我求你了，我今天就钓你这一条就够了，我真不钓了。你只要上岸我就收竿回家，好不好？说好，真的。哇，这条鱼15斤左右了。哇，看见了，大哥，看见了。哇，我真扛不住它呀，大哥们。这里的鱼咋力气这么大？哇，10斤！拿衣服卷吧，反正都要回家了，咱们就拿衣服直接卷。哇，大哥，真的，我说话算话，你上岸我就收竿回家。哎呀，这11月份的天气下一趟水是真的冷啊，大哥们，咱们就兑现咱们对这个草鱼的承诺吧，一条打卡下班吧，做一个信守承诺的钓鱼人。这个位置还是挺不错的，咱们下次再过来钓一钓。然后这期就先这样了，大哥们，拜了个拜。